护士说大无痛，我受不了了。好好，老婆你坚持一下，我这就去叫医生。阿姨，产妇宫口开刀3指了，现在是打无痛的最佳时机，您别拦着。急什么？又死不了人。妈，你这是什么意思？想打无痛？行，先把这字儿签了，把你那辆保时捷过户给陈州他弟弟当婚车。这可是他媳妇儿点名要的豪车，不然这婚就不结了。妈，那辆车是我的陪嫁，陈浩结婚为什么要我的车？进了陈家的门，你的就是陈家的。少废话，我把话就放这儿了，不签这无汤你就别想打。老公，救救我，我好疼。老婆，妈也是为了咱弟好，你就当是为了孩子，签了吧。好，我签。行了，进来吧。不好，胎心骤降到80，羊水3度污染。产妇胎儿窘迫，立刻顺转剖，家属签字。再加个条件，把你婚前那套大平层加上我儿子的名字，否则这字我们不签。陈州，孩子要气儿了，你管我要房子。老婆，我也不想啊，可妈说的对，万一你有个3长2短，我下半辈子怎么活？有个房产证名字，我也算有个依靠啊，你就签了吧。你是不是人？这上面躺着的是你老婆孩子，赶紧签字，每耽误1秒都可能会有生命危险。妈，要不咱先救人吧。救个屁！今天不把房子加上你的名字，我看谁敢动刀！兰兰，别装死，只要你按下手印，我立马让我儿子签手术单。你们这是敲诈，太过分了！我要报警！你报啊！这是我们家事儿，警察来了也管不着老娘教育儿媳妇。老公，这是我们做了5次试管才得来的孩子，取卵的时候我痛得死去活来，你当时跪在床前发誓说要拿命疼我和宝宝。我们5年的感情，难道就抵不过一套房子吗？老婆，我心里比你更痛啊！可是妈把我拉扯大不容易，她就是想要个保障。你把名字加上，我马上就签字。你放心，就算加了名，那房子也还是你的，我绝不占你1分钱便宜。你就低个头吧，护士都在看咱们笑话了。一家人好好的，比什么都强啊！胎心掉到60了，准备除产，再不手术孩子就没了。我的孩子，我签。早这么懂事，不就结了？医生，快救我老婆和孩子，用最好的药。等等，不能进！赶快让开，产妇马上没命了。手术没法做，产妇住院账户里的20万手术预否费，刚刚被家属全部申请退款取现了。什么？退款？谁干的？钱！喊什么喊？生个孩子你们就要预走20万，医院怎么不去抢？那不是手术费，那是准备难产大出血抢救用的保命钱。没钱血库不给配血，病人上了手术台，万一下不来，你负责吗？我生了3个都是顺产，就花了几十块钱。我打听过了，顺产最多几千块，你们就是想合起伙来坑我们的钱。陈州，把钱交回
老婆，你别生气，这钱妈说有急用，弟弟结婚，女方临时要加20万彩礼，不然就要打胎不结了。妈也是急坏了，才先借用一下你的预付费。你放心，等弟弟结完婚，我砸锅卖铁也肯定把钱还给你。那是我的命。家属赶紧去交钱，否则出了事儿谁也担不起责任。妈，要不先交5万进去？你看兰姨流了好多血，看着怪吓人的，不会真出事吧？没钱，1分都没有。他娘家那么有钱，死不了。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婆婆？病人疼得死去活来，孩子胎心严重不稳，你们居然趁着她最脆弱的时候要她的车房，人家嫁到你们家是给你们生孩子的，就是太不要脸了！没天理了！医生联合产妇家属抢钱了，黑心医院要逼死人了！老婆，你看妈都这样了，你就当帮弟弟一把行不行？咱们是一家人，别为这点钱伤了和气啊！胎心还在掉，产妇持续出血，快想想办法！我用我自己的嫁妆钱垫付。嫁妆钱，你个贱货，可算承认了！放手，那是我爸妈给我的嫁妆卡里的钱。放屁！进了我们陈家的门，你的钱就是我们陈家的钱，你居然背着我们老陈家，还偷偷藏了这么多小金库！陈州，快来帮忙，把手机抢过来！这贱人肯定不止藏了这点钱。老婆，你既然还有钱，干嘛不早点拿出来帮帮弟弟？一家人为什么要分得这么清呢？密码多少？说！保安呢？快叫保安！陈州，救我！妈，别打了，兰兰还怀着咱们老陈家的骨肉呢。你干什么？放开我！老婆，对不起，妈的脾气你不是不知道，咱们就顺着她这一回。只要你把钱交了，我保证等孩子生下来，我给你做牛做马赎罪。个、十、百、千、万、10万、100万、300万！你这个小贱人，居然背着我儿子偷偷藏了300万！老婆，你家竟然给了你这么多嫁妆，你防我防得好深啊！手机还给我，还给你！进了我们老陈家的门，你的钱就是我儿子的钱，快把这300万全转到我儿子卡上！病人大出血，快休克了！你们家属到底管不管？再不交钱手术，大人孩子都保不住了！不交也不准进！今天这300万，我一分不少的转给我儿子，这手术谁也别想做！你们疯了吗？那是人命啊！你们这是在谋杀！我呸！他有300万都不肯救我小儿子的急，他不仁就别怪我不义，我管他死活！陈州，别愣着，按着他的人脸，用刷脸转账，快！老婆，300万换咱们孩子一条命不亏的，你就配合一下，眨眨眼，钱一到账，我马上让你手术。你不是最爱这个试管宝宝吗？再拖下去，他就要缺氧坏死了。休想！贱人，还敢闭眼！你，陈州，快扫，快扫啊！不好了，产妇昏迷了，心跳停了，胎心也快没了。陈州，放开我的女儿！
你们这群畜生对我女儿做了什么？杀人了！有钱人草菅人命啊！你今天打死我儿子，你女儿就别想上手术台！我是他亲生父亲，我来签字，要多少钱我交，快救我女儿！不行啊！刚才产妇丈夫已经按了手印，签了连带责任书，按照医院规定，丈夫在场，必须他签字才能推翻之前的决定。而且产妇大出血，手术预手费被退了，血库没钱不给掉血啊！签字，把钱交上。想让我儿子签字，想拿钱救你女儿，行啊，把你名下公司那30%的股份立刻转到我儿子名下，要不然你就眼睁睁看着你女儿一尸两性吧。你做梦！那是我们蓝家打拼了一辈子的心血，凭什么给你们这群吸血鬼？不给，那就耗着呗，反正要死的又不是我。爸妈，兰兰现在生死未卜，我要是有了这股份，以后才有底气照顾他们娘俩啊！你们就当是为了兰兰肚子里的孩子，帮我一把吧！家属快点决定，产妇血压掉到50了，再不输血真没救了！老兰，给他吧，兰兰的命最重要啊！周，三爸，求你！够了，这无底线的吸血，今天也该结束了。兰兰，你干什么？我不生了，这个孩子我不要了。你们想要股份，想要车，想要房，做梦！我今天就算死在这里，你们也1分钱都别想拿到。你们以为这样就能拿捏我？我告诉你，我蓝颜就算是死，也要拉你们垫背！不要啊，兰兰！快，胎心不稳，再不手术，产妇和胎儿都有危险，家属赶紧签字！这可怎么办？她真不生了，那咱们的钱怎么办？妈，先签字，先把人保住再说，不然真的什么都没了。陈友、刘翠花，你们给我等着！我说是活下来，定要你们生不如死！把他们给我看好了，在我女儿出来之前，谁也不许离开这里半步！爸，你这是干什么？兰兰现在在里面抢救，我也很着急啊。刚才那都是误会，是我妈一时糊涂。对，亲家，我们也是为了兰兰好，她平时花钱大手大脚的，我们这是在帮她攒钱呢。误会，为了她好。陈州，你以为我老糊涂了吗？你们在产房门口干的这些事儿，每一笔我都记在心里。我女儿当初瞎了眼，看上你这个废物，我阻拦过，但她非你不嫁，你就是这么对她的，你连个畜生都不如！哎呦喂，没天理了！有钱人欺负老百姓了！我儿子可是你们蓝家的上门女婿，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你们怎么能这么对我们孤儿寡母的？闭嘴！如果他再敢吵闹，就把他的嘴给我堵上！不好了，产妇因为延误时间太长，引发了大出血，现在血压急剧下降。护士，我求求你们，不管用什么代价，一定要救活我女儿！您放心，我们一定会尽全力的。
兰小姐，恭喜您是个漂亮的千金，6斤6两，母女平安。护士，男孩女孩？是个女孩，很健康可爱。赔钱货，真是晦气，白费了这么大功夫。妈，你小点声，这里是医院，有什么事我们回家说。扫把星们，真给我家丢人！兰兰，既然这样都没办法让你把家产吐出来给我，那就别怪我了。家人们、兄弟姐妹们，大家看清楚，这就是我那个蛇蝎心肠的老婆，兰氏集团的千金兰兰。为了霸占我的股份，为了不让我分她家的财产，她昨天在产房连亲生骨肉的命都不要了。医生说要立刻手术，她为了钱，竟然当着所有人的面说不生了。陈舟，你真让我恶心。大家看，她到现在还毫无悔意，她就是个魔鬼。我今天就要揭穿她的真面目。接受不了我，签了她，净身出户，不然我每天开直播，把你和你家那点破事儿全都抖落干净。我倒要看看你兰氏集团的股价还能撑几天。爸，启动第2套方案。蓝董，网络舆情已经完全失控了，豪门毒妇、为富不仁的标签已经贴到我们公司脸上了，再不想办法，明天开盘恐怕会直接跌停。这对我们正在进行的新项目融资是致命的。这已经不是家事了，这是赤裸裸的商业攻击，对方显然是有备而来。各位稍安勿躁。一群跳梁小丑在阴沟里掀起的几朵浊浪，还翻不了兰氏这艘巨轮。这只是暂时的技术性调整，是市场在消化垃圾信息。今天的会就到这里，请各位各司其职，稳住各自的部门和下属。谁敢在这个时候散布谣言，动摇军心，别怪我兰某不讲情面。让公关部王总监来我办公室，立刻马上通知法务部启动对所有诽谤信息源的追踪和证据保全。我要让每一个造谣的键盘手都收到法院的传票，一个都不能少。兰氏集团股价再次暴跌，许多股民表示担忧，不知道何时才能回升。妈，你看到了吗？我一出手就打在了他们的7寸上。什么狗屁商业帝国，100亿身家，还不是被我几段视频搅得天翻地覆。我儿子就是有本事，比他那个死鬼爹强了1万倍。快，趁热打铁，再找他们要钱，告诉他们没有5000万，这事儿没完，咱们要让他家公司直接破产。没错，现在主动权可是在我手里。他蓝天雄不是很牛吗？我倒要看看他到底是心疼女儿的脸面，还是心疼他那100亿家产。到时候我就把他全买下来。第一笔500万元人民币投资款已于今日下午15点30分汇入贵司指定账户。来了，来了，钱来了，500万！妈，我的公司拿到投资了，我成功了！蓝天雄，
时代变了，现在是我说了算。从今天起，我们星舟科技不再是小作坊，我们有钱了，有鼎盛资本做靠山，未来我们要上市，要敲板。老王，你那是什么表情？不服气？当初我说我的商业模式能成功，你是不是第一个跳出来反对的啊？陈总，我只是觉得我们应该先把资金用在核心技术研发上，而不是这么快就……够了，陈总，我不想听你的废话。我陈舟才是公司的掌舵人，我的决策不容许任何人质疑。你现在立刻马上被开除了，收拾你的东西滚蛋！大家看清楚，这就是跟不上我步伐的人的下场。公司需要的是绝对的服从，听懂了吗？我的天，这房子也太气派了！儿子，妈就要这个最大的，以后咱们家亲戚来了才有面子。哥，我也要一套，就我嫂子，哦不，就蓝山隔壁那套。我还要买辆跑车，比他的保时捷更贵的。买，都买，别说一套，一人一套。从今往后，我们陈家要住最好的房子，开最贵的车，过人上人的生活。蓝总，根据我们私家侦探传回的影像资料，陈舟在获得投资款后，第一时间并非用于公司经营，而是进行了非理性的奢侈消费，并无故开除了公司的核心技术人员老王。这些行为已构成严重违背投资协议中的资金用途条款，以及损害公司及投资方利益的行为，随时可以作为我们起诉他的依据。另外，这是您之前签署的鼎盛资本的股权代持协议和一致行动人授权书。从法律上讲，您才是鼎盛资本的唯一实际控制人。您随时可以通过启动对赌协议中的追诉条款，收回全部投资，并要求他个人承担5倍，也就是3000万的连带赔偿责任。换句话说，我们可以收网了。不急，您的意思是？我要等他站得再高一点，高到他以为自己已经拥有了全世界，然后再亲手把他推下来，那样才会摔得更粉碎。现在让他再得意忘形一会儿吧。公关团队做得不错，火候刚刚好，不指名不说死，只抛出事实和疑点，让子弹先飞一会儿。是的，董事长，我们第一步的目的不是定罪，而是瓦解陈舟建立的弱者人设。只要公众开始怀疑，他的道德高地就不复存在了。他会反扑的，以他的性格，一定会认为是我们家在背后搞鬼，然后用最愚蠢的方式回应。他越蠢，我们越省力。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给我把热度压下去，找人去刷屏，就说这是那个毒妇买的洗白膏，对，就说他家有钱有势，颠倒黑白，把水搅浑，听见没有？兰兰，你以为这样就能扳倒我？我告诉你，现在是我有钱，是我有话语权，我要让你身败名裂。又怎么了？陈总，情况不太对，我们的人下场了，但是对方很专业，像是有正规军在带节奏，我们的评论很快就被压下去了，热度根本降不下来。废物，那就给我加大投入。不只是这个，陈总，更麻烦的是，评论区里开始有自称是那家医院的护士和医生出来爆料了，虽然说的都很隐晦，但都在证实文章里的说法是真的。女士，请保持安静，这里是医院。开门啊！你们这些丧尽天良的，把我儿子害得还不够吗？现在还要逼死我们全家呀！没天理了！我儿子辛辛苦苦伺候他5年，给他家当牛做马，现在生了个孩子，就要把我们一家都赶尽杀绝，
大家快来看啊！有钱人是怎么欺负我们老实人的？这个老泼妇，她怎么敢的啊！我要出去撕烂她的嘴，简直是欺人太甚！别去，让他闹。让她闹！你听听她说的那些话，她这是在毁我们兰兰的名誉。让他闹，让他演，他表演的越卖力，说的越难听，将来在法庭上就越是一锤定钉的证据。我们正愁没机会拍下他这副嘴脸，他自己就送上门来了。素材已备，准备第2轮舆论引导。大家评评理呀！大家评评理呀！有钱就能这么欺负我们穷人吗？天理何在啊！3000万，只要拿到这笔钱，我就能彻底翻身了。王经理您好，商业计划书您收到了吗？收到了，陈总。计划书我们董事会连夜开会评估过了，非常精彩。我们非常看好你的商业规划，也认可你个人的商业潜力。王经理，您的意思是？董事会全票通过，我们决定向星洲科技再加第2轮3000万的投资。明天上午我们就可以签投资协议，签完协议，资金立刻到账。太好了，太好了，王经理，太感谢您了，太感谢鼎盛资本的信任了。您放心，我绝对不会让你们失望的。陈总客气了，我们也是看中了你的能力和项目的前景。明天上午10点，我们在鼎盛资本总部会议室签约，没问题吧？没问题，绝对没问题，我明天准时到。成功了，我成仙了！3000万，兰兰，你看到了吗？就算你全网黑我又怎么样？我照样拿到了投资，我陈州才是赢家。妈，成了！鼎盛资本给我投3000万，我们陈家要飞黄腾达了！我儿子就是有本事。陈总，这是我们拟定好的投资协议，您看一下，如果没有问题，就可以签字了。签完字，3000万投资款立刻打到公司账户。陈总，协议里关于资金用途和违约条款的部分，您需要仔细看一下。有任何疑问，我们都可以为您解答。不用了，我相信鼎盛资本的专业路，也相信我们未来的合作一定会非常愉快。陈总，合作愉快。合作愉快，王经理，以后还要请您多多关照。兰兰，你等着，我会让你知道，你当初看不起的男人，现在到底有多厉害。哥，这表也太帅了，戴上我就是人上人了。喜欢就拿着，以后你哥我出入的都是上流社会，你这个当弟弟的也不能穿得太寒碜。看来，他们已经迫不及待地开始庆祝胜利了。跳梁小丑总喜欢在落幕前把戏唱足。蓝总，最关键的证据来了，陈州为自己购买玛莎拉蒂以及他们所有的奢侈品消费，全部动用的是州蓝科技的公司账户。根据您当初让我拟定的投资协议第7章第3款，投资期内严禁将公司资金用于任何与公司经营无关的个人消费。他的行为已经构成了明确的资金挪用。按照协议，我们鼎盛资本有权单方面终止投资，并要求他立刻偿还全部投资款项。那就通知鼎盛资本的法务部准备发函吧。是，蓝总。
不行，不能再这样下去了。那个贱人把自己包装成了圣母，我快是活结老鼠了。陈总，别急，舆论战打的是人设和故事。他既然要扮演完美受害者，我们就必须撕开他的假面具，给他泼上洗不净的脏水。我找到了一个你们老家的远房亲戚，收了点辛苦费，很乐意在网上回忆一下往事。标题我都想好了，豪门儿媳的控制欲，我那为爱失去尊严的侄儿陈州。这个好，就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他兰陵当年是怎么用钱砸晕我的，婚后又是怎么对我颐指气使的，我才是那个受害者。放心，我们会把他塑造成一个仗势欺人、控制欲爆棚的恶女。同情弱者是网民的天性，只要我们够弱，他就够恶。他们开始泼脏水了，试图把您塑造成控制狂，需要我们立刻反击吗？比我想的还要蠢。他们以为攻击我的性格就能翻盘吗？周律师，执行 B 计划。您请说。把我这5年来的所有病例，尤其是那5次试管婴儿的记录，整理一份清晰震撼的时间线，放出去。蓝总，这太隐私了，这对您的形象……对陈州，我早已没有隐私可言。我要让所有人看看，一个控制狂会不会为了一个不确定的孩子，一次次躺上手术台，把自己的身体变成试验田。我要让他们看看，他刘翠花口中不会下蛋的鸡，为了给他们陈家生个孩子，到底付出了什么？我明白了。疯了，都疯了！投资人会怎么看我？市场会怎么看我的公司？我的钱，我的未来。王经理，这么晚了还没休息？陈总，抱歉这么晚打扰，我这边也是刚结束一个董事会电话会议，主要是有些董事看到了网上的新闻，产生了一些疑虑。王经理，这都是误会，是兰兰她在恶意抹黑我，那些都是她为了离婚官司做的秀。陈总，我个人当然相信你，但资本市场是无情的，他只看重创始人的公众形象和商业信誉，尤其我们鼎盛对这方面有非常严格的风控要求。董事会的意思是，如果这个负面舆论持续发酵，可能会影响我们后续几轮的投资计划。陈总，现在不是讲道理的时候，是抢夺话语权的时候。你必须得想个办法，用一个更劲爆、更有冲击力的事实，彻底扭转局面，让所有人都没法再为他说话。否则，后果不堪设想啊！你得向董事会证明，你有能力处理好这一切。我明白，王经理，谢谢你提醒，我知道该怎么做了。更劲爆的事实，彻底让他没法翻身。兰兰，你别逼我，是你自己不要脸的。陈总，您放心，拿人钱财替人消灾。说吧，要我做什么？是不是要我爆料兰氏集团内部的什么财务问题？我门儿清。我要你报的不是公司的事儿，是关于兰兰的私事儿。私事儿，你就对外说你被开除不是因为收回扣，而是因为无意中撞见了大小姐的好事儿，她
在怀孕期间私生活不检点，和一个小白脸有染。陈总，这可是造谣啊，还是这种要命的谣，万一被查出来，我要坐牢的。这里是20万定金，事成之后还有30万，你只需要把故事讲出去，然后就拿着钱滚得远远的，消失一段时间，没人能找到你。这50万够你在老家盖房子娶媳妇儿了。陈总，您就瞧好吧，我保证把这个故事讲得比真的还真，保证让所有人都相信兰兰生的那个孩子根本就不是你的种。蓝总，你看看，这都叫什么事儿？集团的股价2天之内蒸发了将近20个亿，这已经不是你女儿的家事了，这关系到我们所有股东的血汗钱。对啊，董事长，我们一直很尊重您，但这次您女儿的个人品德问题，已经严重拖累了整个集团的声誉。外面现在都说我们蓝氏家风不正，这让我们以后怎么去谈合作？必须给个说法！这件事必须马上处理，我们的损失谁来承担？蓝董，我建议由集团即刻发布公告，暂时中电兰兰小姐在集团的一切职务和权益，和她的个人行为进行彻底切割，否则市场信心一旦崩溃，后果不堪设想。我的女儿我自己最清楚，她为了那个家，为了那个畜生，受了多少罪，你们谁知道？现在一个被我们开除的人差，几句屁话你们就信了，就要逼我跟自己的女儿做切干。我告诉你们，我女儿的清白，我用整个蓝氏集团担保。兰兰，你倒是说句话呀！你看外面都把我们家说成什么样了，吃人的恶魔！你爸的公司股价都开始跌了。好了，别慌，让兰兰自己处理。周律师，都安排好了吗？是的，蓝总。针对网络主要煽动账号的诽谤诉讼文件已于今日上午递交法院。另外，您让我们查的那个员工黄大海，入职陈州公司2个月，经查，此人嗜赌成性，在多家地下赌场欠下高达30万的赌债。就在3天前，他个人告户上突然多了一笔20万的匿名转账。匿名？我们查到，转账方是陈州公司财务总监的个人账户，而资金源头是陈州公司的账外资金。很好，让他再狂欢几天，舆论的火烧得越旺，摔下来的时候陈烟才会越多。做得对，我们蓝家不做口舌之争，只讲证据。公关团队那边，我已经让他们按兵不动，全力配合你的节奏。陈州，尽情享受你最后的狂欢吧，我会亲手把你捧上云端，再让你体验一下什么叫粉身碎骨。陈总真是高啊！这一招舆论战打得太漂亮了，兵不血刃就把那高高在上的蓝家踩在了脚下，简直是教科书级的案例。什么蓝家，什么资本，我告诉你们，现在是什么时代？是流量的时代，是时代。只要掌握了舆论，我就是王。陈总说的对，王者风范，我们以后就跟陈总混了，吃香的喝辣的。看到了吗，兰兰？你们这些所谓的资本家又怎么样？在人们的口水面前，你们不堪一击。他给我等着，等我拿到他爸公司的股份，他和他们整个蓝家就等着给我提鞋吧。哎呦，亲家母啊，你就把心放回肚子里吧。我们家阿浩的婚事，你还愁什么？我跟你说，我大儿子陈州现在可是大老板，把他那个有钱媳妇治得服服帖帖的，别说一套房了，以后整个城市都是咱家的。怎么了你？丧着个脸给谁看？
你哥现在这么出息，把兰家都快整垮了，你也得赶紧把婚事定下来，给我长长脸。妈，你别吹了行不行？刚才小丽给我打电话，她爸妈看了网上的新闻，半信半疑的。他们说了，除非什么？还敢提条件？除非我今天就把那辆保时捷开到他们家楼下，让他们亲眼看到，否则订婚的事就免谈。还说我们家是光说不练的骗子。嘿，反了他们了，敢瞧不起我们陈家，也不看看我们家现在是什么身份。当初在医院，那小贱人可是白纸黑字签了字的，那车就是你的。你哥现在把他拿捏的死死的，他敢不给？我怎么知道？我现在打电话他也不接，去医院有保镖守着，保安也不让进，我能有什么办法？怕什么？拿着这个，当初在产房外，他亲手签的车辆过户承诺书，这就是铁证。你现在就去他爸的公司，他不是最要脸面吗？你就在公司楼下闹，看他给不给。他现在名声都臭了，绝对不敢再惹事儿。说的对，我现在就去。这车本来就是我的，我今天非把车开回来不可。我看谁还敢瞧不起我！这才是我儿子，快去开回来，让你未来岳父岳母好好开开眼。告诉他们，我们陈家马上就要飞黄腾达了。蓝总，各位，经过3天发酵，陈州和他的水军已经把能犯的错误都犯了一遍，在网络上留下了海量的诽谤证据，现在是收网的时候了。证据1，造谣员工王大海的银行流水。这笔来自陈州公司财务总监个人账户的20万转账，我们已经查明，资金源头就是陈州公司的账外资金，转账时间就在谣言出现前12小时。证据2，王大海在各大地下赌场签下的30万赌博欠票，以及他被催债人殴打的监控视频，足以证明他有强烈的收款动机，为钱可以不择手段。证据3，您整个孕期我们安排的24小时护理和安保团队的详细工作日记，上面清晰记录了您从未与王大海有过任何私人接触，他连您的病房楼层都无法靠近，以及最后的致命一击。钱已经给你了，事情给我办好点，别管真的假的，就说你跟他有一腿，孩子是你的，把水搅得越浑越好，让他身败名裂，事成之后少不了你的好处。周律师，发布吧，让这场闹剧画上句号。是，所有平台同步发布，启动 A 级舆论反转预案，3分钟内我要让这4份证据占领所有平台的热搜第一。大家好，我是兰兰，感谢大家这几天的关心。关于网络上我先生陈州对我个人的诸多指控，我的律师团队已经给出了全部证据。另外，还有一件事，为了回应某些无稽之谈，也为了给我女儿一个清白的身份，我与我的女儿兰心已经完成了亲子鉴定。陈州，法庭见。王总监，你好，你好。陈州，你看没看新闻？你到底做了什么好事？鼎盛的脸都被你丢尽了。王总监，您听我解释，这都是误会，是我前妻，是我家庭内部的一些纠纷被恶意放大了，我可以处理好的。我不管你什么家庭纠纷，鼎盛资本投的是你的公司，是你的未来，不是让你拿去搞这些上不了台面的丑闻的。你知不知道？因为你，我们鼎盛的声誉都受到了严重影响。王总监，我马上处理，我一定能把舆论压下去，请您再相信我一次。处理？你拿什么处理？我正式通知你，鼎盛资本
法务部已经启动对你个人以及贵公司损害投资方商业声誉及潜在利益的专项调查。在调查结束前，你最好别再给鼎盛惹任何麻烦。调查？不只是警告，这是要动真格的。您好，您所拨打的号码是空号。您好，您所拨打的号码是空号。您好，您所拨打的号码是空号。干什么？儿子，这到底怎么回事啊？怎么网上都在骂我们家，还说我们是骗子？他们是不是不想活了？你还有脸问我？都是你干的好事儿，别再打电话给我！哎呀，不是叫省察好真相，根本就是呢。都聚过来一下，开个短会。我知道这2天公司遇到了一些小麻烦，外界有一些不实的谣言，但是这恰恰是考验我们的时候。危机的背后是巨大的机遇。我已经和我们的投资方鼎盛资本达成了新的共识，我们将启动一个史无前例的扩张计划，去撬动一个价值上亿的大项目。只要这个项目成功，在座的各位都会获得10倍、100倍的回报。好了，都回到自己的岗位上，我们要打一场漂亮的翻身仗。您的计划我们看过了，非常有魄力，我们欣赏有野心的合作伙伴。原则上，我们同意提前支付投资款，但是考虑到近期风波以及该计划的高风险性，我们的风控部门要求签署一份补充协议。协议将明确，若因你方原因导致项目失败或再次出现损害投资方声誉的行为，除追回全部投资款外，你个人需承担高达5倍，即1.5亿元的违约赔偿责任。如无异议，请明日到我司签约。1.5亿。赌了！蓝小姐，小姐醒了，刚喝完奶。周律师，陈州贪婪成性，必定会签那份补充协议。是的，蓝总。一旦他签字，所有关于他的刑事控告和民事诉讼材料可以同步提交了。明白。敲诈勒索、故意伤害，再加上商业倾诈，数罪并罚，他下半辈子基本可以在里面衣食无忧了。很好。王总监，明天把签约仪式弄得隆重一点，让他觉得自己抓住了救命稻草，是东山再起的英雄。是，蓝总。然后把钱打给他。蓝总，3000万都打出去吗？那笔钱……对，1分不少。鱼儿给足了，鱼才会上钩。我要让他站在最高的地方，然后亲手推他下来。明白了，蓝总。
宝宝，看，这是妈妈为你打下的江山。从今天起，妈妈要为你拿回所有被夺走的东西，讨回全部的公道。王总，合作愉快，补充协议我看了，没问题。陈总对5倍的违约责任没有异议？哈哈，当然，高风险高回报，这是对我们双方的保障。不过您放心，我的新兴计划只会超额盈利，绝不可能走到违约那一步。我陈州做事儿稳。陈总有这个信心就好，资金已经准备就绪，只要您签署协议，第2笔3000万会立刻到账。搞定，王总，等着我的好消息吧。很快，整个行业都会知道，我陈州才是真正的商业天才。通知所有总监，5分钟后到会议室开会。新兴计划现在立刻马上正式启动。各位，我们蛰伏的够久了，就在刚才。鼎盛资本第2笔3000万投资款已经全额到号，现在就是我们一飞冲天的时候。我的计划第1步，全资收购星云科技。这家公司拥有业内最顶尖的 AI 算法技术，只是缺乏资金和市场。我们用3000万买下他们的技术团队和未来，再用我们现有的平台，立刻就能打造出垄断市场的爆款产品。我要让那些瞧不起我的人，尤其是蓝家那帮坐井观天的老古董，看清楚，我陈州从来不是靠女人。我自己就能建立一个前所未有的商业帝国。老李，情况怎么样？蓝董，鱼已入网，他刚刚签了收购合同，3000万一分不少，全都投进来了。这小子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心机，还要蠢。很好，按计划进行，让他尽情地做他的帝国梦吧。王，是时候收紧了。喂，你怎么开车的？长没长眼睛啊？会不会看路？先生，是你突然变道抢行，我这边的行车记录仪都拍着呢。报警吧，让交警来处理，你全责。报什么警？你耽误得起小爷我的时间吗？不就是蹭点漆吗？说吧，要多少钱？100块够不够？拿去，别在这烦我。这不是钱的事儿，是责任问题，你必须为你的危险驾驶行为负责。另外，请你放尊重一点。我负什么责？给你脸了是吧？一个开破国产车的，跟我俩装什么文化人？你还动手打人？打你怎么了？我告诉你，别给脸不要脸！你知道我哥是谁吗？啊，我哥是陈州新兴科技的董事长，他公司市值1个亿，赔你这破车我都嫌脏了我哥的钱，听懂了没有？我哥是陈州新兴科技的董事长，他公司市值1个亿，赔你这破车我都嫌脏了我哥的钱，听懂了没有？果然是一家人，哥哥产房老婆地方嚣张打人，市值1个亿，就是拿我冷命换来的吧？蠢货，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花多少钱，立刻把热搜给我撤下来，所有视频帖子全部删掉，还有马上联系那个车主，给他钱，让他闭嘴。50万够不够？不够就100万，速度！老张，立刻从公司账上提150万，100万打到公关公司的指定账户，50万准备好现金，用途就写紧急公关费用。对，这是为了维护公司声誉，必须马上办。陈总，这笔钱是鼎盛资本的投资款，合同里明确规定，只能用于新兴计划的项目开发和运营，
不能什么？现在公司的声誉都快被那蠢货毁了，还谈什么狗屁项目开发？这是我的公司，我说了算，你只管执行命令，出了事我担着。周律师，我们拿到了。陈州动用鼎盛资本的第2笔投资款，为他弟弟的交通事故支付了50万的和解费，以及100万的紧急公关费用。这是银行的转账记录和他们与公关公司签的合同，人证物证俱全，证据链完整。很好，加上他之前挪用给刘翠花的那50万，数额已经相当可观了。周律师，有进展了。蓝总，好消息，陈州第2次挪用公款的证据已经全部固定，他前后2次挪用投资款项，总金额已达到商业欺诈罪的立案标准，我们可以准备向经侦部门报案了。不急，让他把所有钱都花光，我要他死在自己最得意的梦里。哎呀，二姑，是我呀，翠花儿。什么风把我吹精神了？是财神风，天大的喜事儿！我们家陈州成龙了，他的公司拿到投资了，1个亿，听见没？就是一个小目标那么多。以后别叫我翠花了，叫我陈老夫人。那是我儿子是谁呀？天生的老板命。我跟你说，下一步我就让陈州在咱们县城最好的地段买个大个别墅，最大的那种。到时候你可得领着全家老小来给我儿子办庆功宴，都来沾沾我们家的财气。是王媒婆吗？我陈州他妈。哎，我跟你打听个事儿，你手上有没有什么好姑娘，给我家陈州物色物色？兰兰，嗨，别提那个不下蛋的鸡了，生了个赔钱货，早就配不上我儿子了。我儿子现在什么身价？亿万富翁。未来的儿媳妇那必须有讲究，你听好了啊！第一，必须是黄花大闺女，身子得干净；第二，学历不能低，怎么着也得是个硕士吧，不然跟我儿子没共同语言；第三，长相要旺夫，屁股要大，一看就能生儿子。哦，对了，家里条件不能太差，但也不能像之前那个太有钱的女人不听话。你跟姑娘说清楚，嫁进我们陈家那就是天大的福气。我儿子现在可不是谁都能嫁的。这事儿你给我上点心，办成了，红包少不了你的。等我抱上大孙子，就把那个赔钱货扫地出门。蓝总，按照您的指示，附带初步证据的匿名举报材料已在今天上午9点整通过加密渠道递交给了市税务稽查大队。材料重点抵出了鼎盛资本在尽职调查中发现的陈州公司可能存在的虚开发票、2套账并行、成本严重虚有等问题。很好，以税务部门的行事风格，他们很快就会有动作。陈州为了让账面好看，拿我们的投资款去填补过去的窟窿，搞了很多见不得光的小动作。现在是时候让他为自己的聪明才智买单了。是的，税务稽查一旦启动，不仅会冻结他公司的部分资金流，更会让他手忙脚乱，无暇他顾，这为我们下一步的资本操作创造了最好的时机。辛苦了，周律师，继续监控他们的一举一动。宝宝，妈妈在为你，也为我们自己拿回公道。那些伤害过我们的人，一个都跑不掉。怎么回事？税务局的人怎么会突然来？谁去打听一下，是不是有人搞我们？陈总，打听不到啊，他们说是接到了重大线索实名举报，直接来的市局稽查大队，现在财务室被他们接管了，谁也不让进。你就是陈州陈总吧？是，领导您好，您辛苦了，您辛苦了。
我们公司一向是合法经营、积极纳税的模范企业。陈总，我就想问问，你这几笔单笔金额都超过300万的款项，买的都是什么牌子的办公用品？镶金的吗？陈总，情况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得多。你们公司在过去2年的账目里窟窿太多了，特别是在拿到鼎盛投资之后，资金流向非常混乱，大量款项用途不明，被你们用各种虚假名目处理掉了。别跟我说这些废话，我就问你，能不能平掉？多少钱？陈总，这不是钱的问题，以我的经验，平是肯定平不掉的，只能说是尽力合规化处理，把刑事风险降到最低，但需要动用我们事务所最顶级的资源，这笔费用初步估计不会低于800万。800万？你们怎么不去抢？陈总，跟坐牢比起来，800万很便宜，而且这仅仅是我们的服务费，后续可能产生的补缴税款和罚款会是另一个天文数字，您自己考虑清楚。800万？我到哪儿去弄800万？那个刚收购的破公司还是个无底洞，每天都在烧钱。我老婆管钱，最近手头也紧，我现在很忙。喂，您好，我是陈舟。陈总，晚上好，有什么可以帮您？我想咨询一下关于申请一笔紧急贷款的可能性。公司现在遇到了点暂时的困难。陈总，很抱歉，根据我们签订的投资协议，我们并没有在 A 轮融资后向贵公司提供任何紧急贷款的义务。求求你，再帮我一次，只要度过这个难关，我保证公司的业绩会一飞冲天。不过，虽然公司层面无法操作，但我们鼎盛资本旗下也有私人借贷业务。如果您愿意以个人名义将您持有的公司全部股权作为抵押，我们可以考虑为您提供一笔个人借贷，至于利率方面都好商量。陈先生，这是鼎盛资本法务部能给出的最后方案，以你个人持有的中纪科技30%的股权作为抵押，借款3000万，月息3%，合同即时生效。3%的月息，你们这是高利贷，是抢劫！利息标准符合相关法律规定。另外，挪用投资款进行个人奢侈品消费，填补家庭成员造成的财务窟窿，均属于您的个人行为，而非公司行为，因此只能以您的个人股权进行抵押。这跟公司有什么关系？我是创始人。陈先生，鼎盛资本认为这已构成严重的合同欺诈，如果您拒绝签署，他们将立刻启动对你的违约诉讼和全部资产的冻结程序，你没有别的选择了。我不是在求鼎盛资本，我是在求兰兰。那个贱人正在背后看我的笑话。喂，给我重新拟一份离婚协议，立刻，马上！兰兰，这一切都是你逼我的。等我拿到你的钱，我会让你知道谁才是真正的主宰。陈总，目前的情况对您非常不利，圈里已经有风声说您资金链出了问题，一旦离婚官司开打，兰兰那边肯定会拿这个大做文章。说重点，我花钱不是来听你分析废话的，重点是我们必须抢占舆论高地。法律上我们未必能占便宜，但在道德上
我们可以把您塑造成一个完美的受害者。受害者？没错。凤凰男是双刃剑，现在大众骂您是觉得您忘恩负义，但我们换个叙事，一个出身平凡的奋斗者，爱上富家千金，却始终被女方家庭看不起，处处受委屈。这样一来，大众的同情心就会完全倒向您这边，在婚姻中忍辱负重，最终因为无法忍受豪门的压迫而选择离开，甚至事业还被女方用资本手段恶意打压。陈总，这个故事是不是很能引起草根阶层的共情？您现在要做的就是低调沉稳，伤感。从今晚开始，在微博上发一些意有所主的内容，比如深夜加班的照片，配文只有工作不会辜负你，或者发旧合影裁掉一半，写有些回忆终究只能是回忆。记住，千万不要直接攻击兰兰，要塑造那种被伤害了但依然深爱的痴情男人设。又是一个不眠夜，5年感情倾尽所有，以为能构筑一个家，最终却只剩下这座冰冷的城市和遥遥而坠的梦想。也许从一开始我就不该奢望不属于我的东西。晚安，陌生人。周律师，看到陈舟的表演了吗？看到了，蓝总，他的公关团队出手了，是想在庭前争取舆论同情，为他那份可笑的离婚协议造势。不用管他，让他再演2天。戏台搭得越高，摔下来的时候才会越惨。蓝总，我们最后再过一遍。起点产房外，刘翠花2次敲诈勒索，索要保时捷和房产加名。我们有您当时情急之下录下的全部音频证据，人证物证俱在，构成敲诈勒索未遂。关键点1：陈舟在您生命垂危之际取走20万手术救命款，直接导致抢救延误，造成您身体重伤。他的行为在法律上已构成间接故意伤害罪。关键点2：在您动用300万嫁妆后，陈家3人暴力抢夺您的手机，并以拒绝手术相威胁，逼迫转账，这构成了抢劫未遂与敲诈勒索的共同犯罪。医院监控、医护人员和您父母的证词形成了完整的证据链。商业层面，我们已查明陈舟挪用鼎盛投资款项共计837万，用于个人挥霍及填补家庭债务，这构成职务侵占罪和挪用资金罪，数额巨大，所有资金流向均已锁定。而您诱使他签下的这份个人借款合同，不仅让他个人背上了300万的合法债务，更是他承认自己公司资金链断裂的铁证。届时在法庭上，将彻底击碎他事业有成的假面。公关层面，他现在进行的所有网络诽谤、塑造受害者人设的行为，我们都已做了证据保全。这些内容与他即将提交的离婚协议中索要名誉损失费的条款，将形成绝佳的讽刺和反证，证明他主观上的恶意和贪婪。蓝总，敲诈勒索、间接故意伤害、职务尊占、挪用资金、合同欺诈、诽谤，陈家3人谁也跑不掉，所有证据已经形成闭环。只要他在法庭上拿出这份要求您净身出户并赔偿300万的离婚协议，我们就可以正式收网。这就是你千挑万选的好人家，敲诈勒索，当街行凶，现在全网都知道了，我李家的脸都被你们丢尽了。丽丽啊，你快醒醒吧，这哪是嫁人，这是跳火坑啊！他妈那个样子，以后有你好日子过。他弟又是个没脑子的暴力狂。爸妈，陈浩不是那样的人，网上都是误会，是兰兰那个女人太恶毒了，她花钱黑他们。黑他们？
苍蝇不叮无缝的蛋，视频还能是假的？我告诉你，这门婚事我绝不同意，除非……哎呦，亲家，您怎么有空打电话来了？是不是商量订婚日子的事儿啊？刘翠花，我长话短说，网上的事我们都看到了，想让我们女儿嫁过去，可以，一个条件。您说，别说一个，10个我们都答应。让你大儿子陈州立刻马上把他名下那套婚前买的大平层过户到陈浩名下，今天就办。房产证照片发给我，办不妥，这婚事就此作罢。彩礼我们1分不少退给你们，从此两不相干。妈，怎么样？李叔叔怎么说？他们不会真要退婚吧？小丽不接我电话了。作孽啊！奸杀的兰陵这个扫把星，他要毁了我们全家呀！你李叔叔说了，今天拿不到你哥那套房子，他们就退婚啊！什么退婚？那怎么办啊，妈？我不能没有小丽啊！你快给哥打电话，让他赶紧想办法呀！他是大老板，他肯定有办法的。陈州啊，我的儿啊，你快救救你弟弟吧！李家说了，今天你要是不把房子过户给陈浩，他们就要退婚了。你弟弟这辈子就指望这门婚事了，你再不拿到房子，你弟弟就要打一辈子光棍了。妈，求求你了，你就算拼了这条命，也得把房子给我拿回来呀！不然我们娘俩就一起死在你面前。周律师，都准备好了吗？蓝总，请放心，所有法律文件、证据链、安保人员以及公关团队全部就位，我们随时可以收网。好，是时候请主角登场了。喂，你还打电话给我干什么？不是说让律师谈吗？我很忙。陈州，我累了，我不想再跟你在网上闹下去了，对谁都不好。我们谈谈吧，关于离婚还有财产的事。好，早就该这样了，算你识相。你在哪儿？我马上过来。就在家里，你一个人来。鱼儿上钩了。我就知道她撑不住了，到底是个女人，能有多硬气，还不是被我拿捏的死死的。小王，准备一下设备，跟我出去一趟，干一票大的。周哥，去哪儿？还是直播吗？当然，这是最后一站了，我要让全网都看看她兰兰那个高高在上的富家女是怎么在我面前低头认输的。家人们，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那个女人终于肯见面谈了，我知道这是我们所有人坚持斗争的结果，正义是属于我们的。今天我就要拿回属于我的一切，拿回一个男人的尊严。家人们，跟我一起去见证这亿万财产，去见证这最后的时刻。先生您好，请问您有预约吗？这里是私人住所，非请勿入。预约？我来见我老婆回我自己家需要预约？开直播。家人们，你们看到了吗？这就是兰兰的态度。我来跟她谈离婚，她竟然让保安把我拦在门外，我连见我妻子的权利都没有了。兰兰，你给我出来！你有什么资格不让我进？这房子花的每一分钱都是我陈州的血汗，你出来！想谈是吗？我当然是来谈的。你可以上来。一个人。家人们看到了吧？他
他们怂了，扛不住压力了。我现在就上去拿回属于我们的一切。你在这儿等着我的好消息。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等我胜利凯旋。兰兰，你搞这么大阵仗是什么意思啊？兰兰，事到如今，我们夫妻的情分也算走到头了。多说无益，这是我拟好的离婚协议，你看一下，签了吧。协议内容很简单，第一，你自愿净身出户，我们婚后居住的这套大平层，理应归我所有。你还要不要脸？那房子是兰兰的婚前财产。第二，你那笔300万的嫁妆必须作为对我以及我家人名誉和精神损失的赔偿，你们对我们造成的伤害，这笔钱合情合理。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你主动放弃女儿的抚养权。你这种蛇蝎心肠的母亲，不配抚养我的孩子。陈舟，我真佩服你的勇气。你凭什么觉得你今天能站着从这里走出去？兰兰，你少他妈吓唬我！我告诉你，今天这字你签也得签，不签也得签，否则我们就法庭见，让全天下的人都看看你们兰家是怎么仗势欺人的。陈舟先生是吧？我是兰兰女士的代律师周毅。关于您提出的这份协议，恕我直言，不过是几张废纸。首先，关于您要求分割的这套大平层，这里是他的家族信托文件。该房产在兰兰女士购入时，就已放入以她父母为委托人，兰兰女士为唯一受益人的不可催销信托中。说的通俗点，这套房子只属于兰兰女士个人，在任何情况下，你都没有一丝一毫的分割权利。不可能，我们住了5年，那就是夫妻共同财产。其次，关于您所要的300万精神损失费，这笔钱是蓝山女士父母赠与她的嫁妆，我们早在婚前就做了严格的财产公证，法律上明确规定，这属于蓝山女士的个人财产，与你们的婚姻毫无关系。你不仅无权索要，你和你母亲在医院抢夺银行卡、威逼转账的行为，已经涉嫌敲诈勒索，我们保留追究你刑事责任的权利。不是这样的，我还有舆论，对，舆论，现在全网的人都站在我这边，他们都知道你们兰家是怎么蛇蝎心肠的，你们的名声已经臭了，我要让你们身败名裂。陈舟先生，关于舆论，我们稍后再谈，我想那会是一个惊喜。现在，我们先来谈谈你的公司吧。我的公司好得很，恐怕要让你们失望了。我的项目刚刚拿到了鼎盛资本3000万的 A 轮融资，知道鼎盛资本吗？业内顶级的风投，他们非常看好我的未来。兰兰，你以为你爸那点老旧的商业关系就能困住我？时代变了，现在是资本为王的时代。等我的公司上市，你今天对我做的一切，我会100倍、1000倍的还给你。是吗？那请陈先生先欣赏一段为您量身定制的视频。给你50万，赶紧把撞人的破事摆平了，别再来烦我。这钱都是公司的，我挪用出来担着风险呢。据您与鼎盛资本签订的投资协议第7.3.1条，投资款项必须专款专用，用于公司技术研发与市场拓展。而您在拿到投资款的短1个月内，挪用公款进行高档消费，处理家庭私事，总金额超过800万元。
您的行为已经构成严重违约。根据协议，鼎盛资本不但有权立刻撤回全部投资，还有权向您个人及公司追讨5倍的违约赔偿金，也就是3000万。3000万？你们怎么会有这些视频？你们在监视我，你们在调查我！周律师是吧？我劝你搞清楚状况。我是洲际科技的创始人，是公司的绝对核心。鼎盛资本不过是个投资方，他们凭什么对我指手画脚？撤资？你问问他们敢不敢？没有我陈洲，洲际科技就是一堆垃圾代码。陈优先生，看来你对你的资本地位存在一些根本性的误解。在你签署的所有协议里，都明确规定了，投资方在创始人出现严重损害公司利益及声誉的行为时，享有1票否决权，并有权启动清算程序。你胡说！我签的协议里没有这条。不可能！这是假的，是你们 P 的图。兰兰，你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陈洲先生，事实胜于雄辩，鼎盛资本的每一分钱都来自于兰兰女士个人控股的家族信托基金。换句话说，从一开始，投资你的就只有兰兰女士一人。而现在，鉴于你的一系列严重违约行为，包括但不限于：第一，在医院门口恶意直播，散布不实信息，严重损害了兰兰女士的名誉，从而对最终投资人及公司声誉造成了不可挽回的伤害；第二，多次挪用公司投资款项，用于购买奢侈品及处理家庭成员私人纠纷；第三，作为创始人和丈夫，在兰兰女士生命垂危之际阻挠抢救，行为性质极其恶劣。根据你亲笔签署的具有无限连带责任的补充协议第7条，当出现上述严重违约情况时，投资方有权单方面终止协议，并要求创始人承担协议总投资额5倍的违约赔偿。鼎盛资本对洲际科技的总投资额为600万元，所以兰兰女士不仅将撤回全部投资，还将正式向你个人追讨3000万元人民币的赔偿金。另外，你个人抵押给鼎盛资本的30%洲际科技股权，也将根据协议由鼎盛资本，也就是兰兰女士无偿收回。从此刻起，你陈洲与洲际科技再无任何关系。兰兰，你耍我！你从一开始就在算计我！你好毒的心啊！我杀了你！你这个毒妇！我跟你同归于尽！放开我！你们这是非法拘禁！兰兰，你以为这样就能吓住我吗？我告诉你，我这最多算激情伤人未遂，根本关不了几天。等我出来，我不会放过你的，绝对不会！陈洲，你以为你最大的罪是想杀我吗？你太天真了。陈洲先生，商业欺诈和3000万的债务仅仅是开胃菜，我们再来谈谈真正让你万劫不复的罪行。你少在这里危言耸听！我告诉你，
这是兰兰女士在中心医院的医疗诊断报告，我给你念念重点，你听清楚了。诊断结论：产妇兰林因其家属在手术黄金潮孔期恶意阻挠并拒绝支付手术预付款，导致抢救流程延误，产妇出现羊水3度浑浊，引发根散性血管内凝血及产后大出血。为保全其生命，院方在征得其父亲兰先生同意后，被迫进行紧急手术，切除了产妇的部分子宫。陈舟先生，你可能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兰兰女士因此次生产造成了永久性的重度2级苍残，并永久丧失了生育能力。不可能，我没碰她，我没动手打她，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刑法第234条，故意伤害罪。法律上有一种行为叫不作为的间接故意，明知自己的行为会发生危害社会的结果，并且放任这种结果的发生。你为了钱拒绝在手术同意书上签字，你为了钱取走20万救命钱，放任你的妻子和未出生的孩子在生死线上挣扎，最终导致了他身体的永久性重伤。所以，陈舟先生，你的行为已构成间接故意伤害罪，根据伤残等级量刑起点10年以上。不是我，是你，不是我。陈舟吗？我们是刑侦支队的，现在正式通知你，你因涉嫌敲诈勒索、商业欺诈、故意伤害等多项罪名，被依法逮捕。这是逮捕令。不是我，你们抓错人了，这是家庭纠纷。兰兰，老婆，我错了，我真的错了，你原谅我这一次好不好？都是我妈逼我的，她说不拿到钱就不让我签字，我都是被她教唆的。兰兰，我爱你啊！看在孩子的份上，看在我们的女儿的份上，你让她以后没有爸爸吗？求求你，跟他们说这是个误会，求求你了，兰兰。我的孩子没有你这样的爸爸。不要！兰总，所有证据材料，包括产房外刘翠花的敲诈录音、陈舟挪用公款的视频、他买水军诽谤您的转账记录，以及鼎盛资本的完整股权结构证明，我们都已经整合完毕。警方刚刚也发布了蓝底白字的官方通告，证实陈舟已被刑事拘留。现在发布，时机最好，我们可以引导所有舆论。发吧。是。哎呦，陈浩啊，这地方可真气派，以后我们家丽丽嫁给你也得住这种大房子才行。妈，您放心，等我哥把公司做上市，别说一套，买一栋楼都行。那说好的车呢？这保时捷可是订婚的头等大事儿。爸，瞧您说的，今天第一步就是先把兰兰答应给我的保时捷帕纳玛开回去，合同都签了，他赖不掉。先生，请出示您的访客预约。预约？我找我嫂子兰兰，我是她小叔子，来取我的车，还需要预约？让开！抱歉，没有业主的确认，任何人都不能进入。取我自己的车要他确认什么？他欠我的。
请问是陈浩先生吗？您哥哥陈州刚刚因涉嫌多项重罪被执法人员带走，请问您对此知情吗？网上爆料陈家对蓝颜女士进行了敲诈勒索，您今天来这里是为了什么？来的正好，你们媒体都给我评评理，都拍下来，看看我嫂子兰陵亲手签的字，要把她的保时捷给我，现在她躲在里面不见人，想赖账。你们说天下有这样的道理吗？大家看清楚了，他兰兰就该给我这辆车，他要是不给，我就天天来闹，让所有人都看看他们有钱人是怎么欺负我们老实人的。00后顶级有资接受采访。通济科技创始人陈州因涉嫌在妻子蓝薇女士生产期间恶意阻挠抢救并进行巨额敲诈勒索、商业欺诈、故意伤害等多项罪名，今日已被警方正式刑事拘留，案件正在进一步调查中。我儿敲诈勒索，刑事拘留。犯罪嫌疑人李超因涉嫌敲诈勒索罪，坏了，小浩，已被捕拘。小浩还在那儿，快跑啊！傻儿子，你快跑啊！我只是想拿回属于我自己的东西，我没有做错任何事。你们谁啊？耽误我揭露真相！真相，你手里的就是最好的真相。警官，这位就是陈浩，他手中的这份所谓的过户协议，正是其母刘垂花、其兄陈州对我的当事人蓝颜女士进行敲诈勒索的关键物证，而他就是该笔非法所得的指定受益人，以及主动上门索要赃物、促成犯罪闭环的共犯。共犯？你胡说八道什么？快走！这家人是罪犯，我们快走，千万别被牵连了。陈浩，我们是刑侦支队，现在依法对你进行传唤，请你配合调查。抓我干什么？我犯了什么法？这是我应得的，是他自愿给我的，你们抓错人了！放开我！你们凭什么抓我？我什么都不知道！警察同志，你们干什么？放开我儿子，他还是个孩子，他什么都不懂。刘翠花，我们现在正式通知你，你与陈浩因涉嫌参与一起涉案金额巨大的特大敲诈勒索案，依法对你们进行传唤调查，请跟我们走一趟。把你那辆保时捷过户给陈州他弟弟当婚车，密码多少？把你名下公司那30%的股份立刻转到我儿子名下，要不然你就眼睁睁看着你女儿一尸两幸吧。你走了，你不知道。喂，叫救护车。不关我的事儿，都是他，都是我妈让我干的。是他告诉我车是兰兰自愿给的，是他让我拿着协议来要车的，我什么都不知道，所有的主意都是他出的。警察同志，你们要抓就抓他，不是我，真的不是我。兰兰，看你现在这样，爸就放心了。爸妈，他刚睡着，像个小天使。我的傻女儿，总算是熬过来了。兰兰，集团的事务你准备好接手了吗？我已经和董事会都打好招呼了，兰氏终究是你的。爸，您放心，以前是我糊涂，现在我明白了，只有自己足够强大，才能保护好我想保护的人。
各位来宾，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感谢大家今天来参加维纳斯守护基金会的成立仪式。成立这个基金会的初衷其实很个人。我曾走过一段非常黑暗的路，在最无助的时候，我感受过绝望，也见识过人性的深渊。我曾以为那段经历会成为我一生的噩梦，所以我成立了维纳斯守护基金会。但今天我站在这里，我想告诉所有和我有过相似经历的女性朋友们，噩梦终将醒来，黎明总会到来。我们流过的眼泪不应成为软弱的印记，而应化为披荆斩棘的铠甲。我经历过黑暗，所以想为更多人点亮一盏灯。维纳斯守护将为所有在家庭关系中遭受不公、暴力和伤害的女性提供最坚实的法律援运和最温暖的经济支持，因为我们值得被爱，更值得被尊重。谢谢大家。现在开庭，由公诉方及原告代理人出示证据。审判长，我方有充足证据证明被告人陈周、刘翠花、陈浩三人在被害人蓝银生产期间，以被害人及胎儿生命为要挟，进行恶意敲诈勒索，情节极其恶劣。法官大人，不关我的事儿啊，都是他，都是我这个好儿子，是他让我这么干的。他说兰兰的钱就是我们家的钱，不拿白不拿。对，都是我哥。我哥说他有办法拿到钱，我什么都不知道啊！法官大人，我冤枉啊！你们胡说八道，是你们两个贪得无厌，天天在我耳边念叨，说我不为家里着想，我才一时糊涂的。肃静，被告人注意你们的言辞。法官大人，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不是人，可我也是被逼的呀。我妈和我弟他们就像吸血鬼一样，我深爱着我的妻子兰莲，我只是一时鬼迷心窍啊。被告人毫无悔意，至今仍在巧言令令，试图狡辩。我请求当庭播放一段关键录音。准许。别跟我说这些，330万，一分都不能少，不然就让他疼死在里面，生不出来就抛，抛不出来就等死。我陈家不要一个生不出儿子的废物。被告人陈周，对于你恶意阻挠医生对被害人进行紧急抢救，最终导致被害人重伤、子宫部分切除的事实，你是否认罪？全体起立。经合议庭评议，现对本案进行公开宣判。被告人陈浩在共同犯罪中起次要作用，但参与敲诈勒索，数额巨大，犯罪事实清楚，证据确实充分，判处有期徒刑2年。被告人刘翠花身为敲诈勒索罪行的主要策划者与煽动者，在共同犯罪中起主要作用，系主犯。鉴于其年事已高，酌情从轻，以敲诈勒索罪判处有期徒刑3年。我不服，我没罪，你们凭什么抓我一个老婆子？天理何在啊！冤枉啊！被告人陈周，身为受害者丈夫，在受害者生命垂危之际，非但不予施救，反而以此为要挟进行敲诈勒索，主观恶意极大，情节极其恶劣。同时，被告人陈周恶意阻挠抢救，其行为已构成故意伤害罪，并造成被害人重伤之严重后果，社会影响极坏。此外，被告人陈周在公司经营中虚构事实、隐瞒真相，存在商业欺诈行为，骗取投资款项，数额特别巨大，数罪并罚。本庭现判决被告人陈周犯敲诈勒索罪、故意伤害罪、商业欺诈罪，决定执行有期徒刑12年，剥夺政治权利3年，并处罚金人民币100万元。同时，判令被告人陈周于本判决生效后30日内偿还鼎盛资本投资款及协议违约金，共计人民币3000万元。一切都结束了。
我来看看你，听说你中风了，话都说不清楚了。看来监狱里的日子不太好过。你是不是还在想，就算你栽了，你还有你的宝贝小儿子陈浩？你是不是还指望着他那个已经怀孕的未婚妻能给你生个大胖孙子，好延续你们陈家的香火？你当初在产房外逼我，不就是为了给他凑彩礼买婚房吗？你所有的希望都在他身上吧？我今天来就是想告诉你个消息。陈浩被警察带走的第2天，他那个好未婚妻就一个人去了医院，打掉了肚子里的孩子。哦，对了，他不但打了孩子，还把你给他的陈浩自己攒的所有钱都卷跑了，现在谁也找不到他。刘翠花，你听清楚，你们陈家断子绝孙了。兰兰，你终于肯来见我了，我对不起你，兰兰，我真的知道错了，我不是人，我是个畜生，你打我，你骂我，都是我妈那个老钱婆逼我的，我是一时糊涂啊，兰兰，我们5年的感情难道都是假的吗？我是真的爱过你，我真的爱你啊，你相信我。你原谅我好不好？你等我出去，我发誓，我一定把所有的一切都补偿给你。我们重新开始，我们一家3口好好过日子。一家3口。陈舟，收起你这套惺惺作态的表演吧，不累吗？你爱的从来都不是我这个人，而是我背后的蓝氏集团，是我能给你带来的财富和地位。这一点，在我躺在产床上，而你在外面为了20万手术费跟我讨价还价的时候，我就看得一清二楚。不是的，兰兰，别再说什么爱了，这个字从你嘴里说出来，我觉得恶心。还有，你似乎搞错了一件最重要的事，你阻挠我手术，导致我子宫部分切除，构成间接故意伤害罪。你伙同家人在医院敲诈勒索，数额巨大，证据确凿，这些都是公诉案件。也就是说，就算我今天发善心原谅你，也毫无意义。我的原谅一文不值，法律会给你最公正的审判。不要。那我们的女儿呢？女儿还好吗？她叫什么名字？她长得像你还是像我？求你了，兰兰，让我看看她。她真可爱，真像你。兰兰，她叫什么？她叫兰心，跟我姓兰。在她的世界里，从出生那天起，就不会有父亲这2个字。她的人生履历，她的户口本，她未来的一切，都与你陈舟，与你们陈家不会有任何关系。你的律师应该告诉我了，数罪并罚，你的刑期是12年。等你出来那天，迎接你的不是新生活，而是当年欠我公司鼎盛资本那3000万的巨额债务，利滚利，1分都不会少。你母亲中风瘫痪，你弟弟还在牢里，你众叛亲离，身无分文，还背着一辈子都还不清的债。陈舟，你这辈子都完了。兰心，我的女儿不认我了，3000万，12年，完了，全完了！阿姨，你坐。
李月，下周一会上我要看到维纳斯守护基金会专项拨款的执行细则。现在是越来越有总裁的样子了，雷厉风行。蓝氏在你手上比在我手上更有活力。是您打的基础好，而且我只是想让它变得更坚固一些，成为更多人的依靠。工作再忙也要记得休息。你看你都瘦了。妈，我现在很好，前所未有的好。曾以为天塌下来就再也起不来了，现在才明白，女人的铠甲从来不是婚姻，不是男人，更不是虚无缥缈的爱情承诺。女人的铠甲永远只能是自己。蓝心，欢迎来到妈妈为你打下的这个全新的世界。